我今天就教教你这个没爹的人怎么做人。我有爸爸。那就让你野爸爸来救你吧。你的意思是周星星是你跟一个美籍华人的孩子？没错，当初刚到国外，人生地不熟的，也没钱，要不是他，我早就死了。妈妈，听我。星星，星星。没事吧？有没有呛到水啊？妈妈，你忘了吗？我会游泳。怎么回事？小孩子他贪玩而已，他自己掉下去的。霍明成，跟我回家。周瑶瑶，星星今天受的苦，我会让你加倍奉还的。有什么本事，尽管使出来呀。星星，妈妈对不起你，没有保护好你。妈妈，你不想知道事情的经过吗？